9月23日，唐嫣在个人社交网站上晒出两张自拍，并配文小兰，这是她宣布怀孕喜讯后首次晒照。照片中唐嫣身穿蓝色衣服，戴红色发卡，不仅装扮粉嫩，整个人的状态也依然十分少女。粉丝们也纷纷评论道，姐姐孕期也美美的啊，姐姐是听到我们想念的声音了吗？好漂亮的准妈妈呀。非凡娱乐实时报道。